现在还能诠释不想长大的一首歌？我们现在还能诠释波斯猫，我跟你讲，我们还是三只小猫，你不要不想长大，动作动作。好，来一二三，欢迎光临，完成了，完成了。那接下来我们是不是要把它盖起来呢？好，盖起来就完成哟。完成，完成，好棒哦。大家可以一起来唱哦。对，叫十七，然后是清风帮我们写词写曲。那时候在第一次听到 demo 的时候，我真的就是听哭了。然后后来我们才知道说，其实我们三个都是这样，不约而同在听 demo 的时候都感动到哭。然后所以我自己在录音的时候，我是非常的害怕，因为我很害怕我哭。那我想说，万一我一哭，我的歌又都是充满着鼻音，就虽然我早期的歌也常常都听到我充满鼻音了，但是就觉得千万不能够哭，然后怕自己会毁了这首歌。超激烈讨论，而且我们都在笑，因为其实，在那秒钟啊，就会显现我们三个有一点像是那种，有点那种富人心态。其实什么叫富人心态？就是贪呐、这样讲会不会不好？不是，就是说我们会忍不住很贪，什么歌都想要唱，然后就是想要东加一点西加一点，可是时间就是演唱会的时间就是只有那个短短的。我也不知道多久，短短的时间而已。对，所以我们就有点开玩笑说，那要不然我们从中午就开始唱，接力唱一个不断电 non stop 的演唱会，但不可能，所以还是得取舍。这怎么说呢？只能说我们 SH 好歌实在太多了，也是蛮骄傲的啦。对。